二年级的小朋友，大家早安，我是卷恩老师，请大家准备你们的数学练习书，然后翻开这一面。关于时间与时刻，那么在上一堂课呢，我们已经学习到怎么样去看钟面，对不对？那么今天呢，我们要来学习时间单位的关系与换算。大家都准备好了吗？老师要开始上课了，快点准备好你们的书本，然后请大家翻开这一面。时间单位的关系与换算。什么是时间单位的关系呢？来，你们大家一起注意看你们的笔记，请注意看你们的笔记。笔记的上面有小小个五个的圈圈，这个就是关于我们时间单位的关系。就是他告诉你，一年，当我们说一年的时候，时间过了一年，也就是代表时间是过了十二个月。我们一年呢，是有十二个月。那么如果我说过了一个星期，的意思就是过了七天。我们一个星期有七天，就是有星期一、星期二、星期三、星期四、星期五、星期六到星期日。OK， 到星期日呢，我们是过了一个星期，一个星期呢总共是有七天，然后我们要回来的时候呢，星期日之后又再回去星期一、星期二、星期三。我们是没有星期八、星期九的。除了一个星期呢，我们再来学。接下来还有就是，如果我说过了一天，也就是说代表时间是过了二十四个小时。要这个月你们在上面打一个星星，一天等于二十四小时，这个你们要很注意。大家在上面打一个星星，画上一个星星。那么除了一天等于二十四小时呢，如果我说过了一个小时，时间过了一个小时，所以你要记得一个小时是等于六十分钟，是等于六十分钟，一个小时是等于六十分钟。你们也可以在旁边画上一个星星，让自己多注意。一个小时是等于六十分钟。那么来到更小的时间单位呢，就是假设老师说一分钟，时间过了一分钟，所以一分钟是有多久呢？一分钟就是有六十秒，这个你们要记得，一分钟我们是会有六十秒。这些都很重要哦，你们要很注意。一真，请问你有没有跟着老师画上星星呢？这些老师在讲解的是非常重要哦，因为接下来的练习呢，都会学习到一天是等于多少个小时，一个小时又等于多久，一分钟又是等于多久。练习统统会发问哦，大家要注意。那么你看这个时针和分针呢，
来，我们来看一看第一个讲解。假设现在题目问你两个小时呢？两个小时，你注意看，它的答案给你的是120分钟。我们怎样去得到这个120分钟呢？来，大家注意听，你先看这一个，这一张图片，这一个数轴，你要记得一个小时，一个小时我们是得到60分钟，一个小时是60，现在我要两个小时，对不对？所以我需要再加多一次的60给它，所以我们拿60加60，我们就会得到120分钟。或者是你看，我们有加两次的60，对不对？所以我们也可以拿60来乘以2，也是可以。拿60分钟，我们乘以2，普通的乘法200 2612，我们也是可以得到120分钟。那如果我问你三个小时呢？三个小时就是三次的六十，我们可以六十加六十加六十，或者是直接拿六十乘以三，也是可以得到我们的答案。OK， 那么在还没有开始我们的练习之前呢，来，老师要给你们看一个视频，这个下面的老师就不讲解了。OK， 我们直接在做的时候，老师直接解释给你们听，会比较容易。那么还没有开始之前呢 ，OK， 老师再和你们说多一次，大家要很注意这个时间的单位关系，时间之间的关系，你们要记得，一个小时我们是有60分钟，除了一个小时。一个小时我们也可以切成一半，对不对？所以半小时就是等于30分钟。这个是等一下才抄，先听老师讲解先。两个小时呢，就是两次的60，对不对？60加60，我们就会得到120分钟。然后比小时还要大的时间单位呢，就是来到天，半天是等于12小时，不同咯，注意看，一个是分钟，一个是小时，半天我们是有12个小时，所以一天呢，完整的一天我们有24个小时，两天怎样去得到48呢？因为一天24，两天就是代表有两个24加24，你就会得到48。如果三天呢？三天就是有三个24加24加24，你就会得到72。所以每多一天就要加24小时，每多一天就要加24小时，以此类推，这样子。那么除了这个天和小时呢，还记得吗？上一堂课我们在学习看时间的时候，我们还学到一刻。当我们的分针指着15分的时候，15分钟的时候，我们可以把它说成15分钟，我们也可以说成是一刻。如果我的分针是指着30分，就是指着数字6的时候，我也可以把它说成是半。如果我的分针指着是 9，OK，9545，你的答案可以写成45分钟，或者是三刻。 OK， 这个也是很重要，大家要注意，明白吗？有没有在专心的听呢？
那么这个呢，等下老师才要你们抄下来。那么还没有进入我们的练习之前呢，来，现在老师让你们观看一支视频。所以在这个视频呢，会教你走什么是一天和一个小时。所以我们一起来看。二年级数学时间与时刻，在这个课堂里面呢，有老师会教你们如何利用时间表来记录时刻。当然呢，我们也会认识一小时和一天。好，那么你们知道为什么我们要学习记录时间呢？记录时间真的那么重要吗？好，现在小朋友们，你们试想想看，你们每一天从早上到晚上所会进行的活动有什么呢？好，早上呢，我们当然知道我们一定会起床，然后呢，我们会到学校去上课。当然，在一天的时间里面呢，我们也会吃早餐、午餐和晚餐，对不对啊？之后呢，我们也会进行游戏玩耍。哦，我们也会看手机、看电视节目、读书。而到了晚上，我们也会睡觉。就是一天到晚我们所会进行的活动的类型啊。好。那么小朋友们，你们有想过吗？如果这些活动呢，我们没有记录时间，我们的活动能够顺利的进行吗？好，比如说我们看这个例子，现在到底是什么时刻呢？哦，我们可以看到时钟呢所展示的时间是10:10。哦，可是这个小男孩呢，他不懂他自己现在要做什么东西哦，他正在想，我到底要吃早餐呢？还是玩耍呢？还是看电视节目呢？他问，我现在到底要做什么东西呢？啊，你们看，这就是没有记录时间的后果。所以呢，记录时间对我们是非常重要，因为如果我们没有记录时间，我们根本不知道自己要做些什么事情。所以在记录时间，我们可以学习制作时间表。那么这个时间表呢，就是来记录每个活动的时间，让我们的活动都可以顺利的进行。所以大家看，这个就是一个时间表。OK， 所以我们就写上，比如今天是星期六，就写星期六时间表。左边呢，是写上我们的时间，右边就是写上我们该进行的活动。所以我们的时间都会有分时段，比如早上，就是上午的时候，早上7:30，这个是什么活动呢？起床，对不对？所以你看，这边会写上午7:00起床，这个就是我们的活动。那么接下来呢，再来看第二个，接下来起床了之后，早上8:00，这个活动是做什么呢？就是吃早餐。吃早餐。对，就是吃早餐。所以在我们的这边时间，我们要写上午8:00，活动就是吃早餐。那么吃早餐之后 ，OK， 早上9:30，我们就可以做运动。行车，对，骑自行车。我们骑自行车呢，我们就记录在什么时间表呢？所以呢，我们记录上午9:30，我们要骑自行车。然后呢，我们再看下一个活动。这个活动也就是正午，正午也就是中午的意思哦。也就是中午12:00，我们要准备午餐了啊，所以呢，我们可以记录正午12:00
也就是12:00，我们要准备午餐。然后呢，我们进行下一个活动就是吃午餐。哦，吃午餐的时间是下午1:30，超过12:00的时候呢，也就是下午了，同学们知道吗？好，所以呢，我们可以记住在这边，下午1:30，我们要吃午餐了。哦，然后呢，我们计划就是在下午4:00的时候呢，我们要看电视节目哦，所以呢，我们可以记住下午4:00看电视节目。好，在下午5:30的时候呢，我们想打羽毛球。哦，我们也可以记住下午5:30，我们打，就是打羽毛球哦，就进行我们活动哦。所以这一个整个时间表呢，就是来记录我们的时间，是什么时间该做什么事情，我们就把它一一的写下来。那么时间到呢，我们就进行。那么除了记录时间呢，来，现在呢，我们要学习认识一小时。所以一小时等于有多少分钟呢？我们来看一看这个时钟，大家来看一看这时钟。时钟显示你的时针是指着5，分针准准指着12。OK， 所以到底分针走了多少格，我们的时针才过了一个小时呢？所以你注意看，现在让你看到的是50。OK， 记得现在的是50，就是下午5点的意思。所以分针每走一格呢 ，OK， 分针从12走到1就是5分钟，10, 15, 20, 25, 30分钟就是半。接下来35, 40, 45, 50, 55就到60。所以你有没有注意看到，刚才你的时针本来指着5的，现在变成6，所以5变成6就是一个小时。所以刚才一个小时分针就是走了60分钟。所以你们要记得，一个小时呢，我们是有60分钟。一个小时是等于60分钟。大家要记得，一个小时是有60分钟。这个是非常重要的哦。所以两个小时是多少呢？就是2次的60哦。刚才老师也是有说了，对不对？60再加60，我们就会得到多少？就是120。对了，我们也可以拿60×2，120，就是120分钟。那么你们再想想看，半小时等于多少分钟呢？一样的，姚老师给你们3秒钟的时间。好，你们答是不是30分钟呢？因为半小时就是60的1/2，也就是30啦，所以半小时等于30分钟。大家明白了吗？好，接下来呢，我们一起来认识一天。那么小朋友们，你们知道一天到底有多少个小时吗？哦，你们知道一天等于24个小时吗？好，不用没关系，我们一起来看。对了，一天我们是等于有24个小时。那么我们要怎么样去算这个24个小时呢？来，接下来的影片会告诉你哦。我们一起来看。看钟面。好，小朋友，现在我们一起来看看钟面哦。好，现在是什么时刻呢？现在是7:00，因为时针准准的指向7。分针准准的指向12，现在是7:00。好，小朋友们，你们现在呢是想想看，
现在是早上，也就是上午七时。那么如果这个时针呢转一个小时、两个小时、三个小时、四个小时、五个小时、六个小时、七个小时、八个小时、九个小时、十个小时、十一个小时、十二个小时，哦，这个时针呢转了十二个小时，它又回到了七。可是现在只剩下七，还是上午七时吗？不是咯，而是傍晚或者是下午七时咯。所以呢我们过了十二个小时呢，我们从早上转一圈就变成了傍晚。好、哦、我们该走了十二个小时，然后呢我再继续算十三个小时、十四个小时、十五个小时、十六个小时、十七个小时、十八、十九、二十、二十一、二十二、二十三、二十四个小时。哦，我们时针回到七的时候，我们就已经过了二十四个，所以就是过了二十四个小时。所以从刚才的影片是不是有教你怎么算吗？对不对？所以呢你们要记得，我们一天呢是过了一天是会有24个小时。那么除了一天，其实还会有半天，就是一天的一半，所以你们要记得半天就是24小时的一半，所以半天等于多少呢？半天就是等于12小时，半天是会有12个小时，24的一半就是等于12。那么两天呢，两天又是等于多少小时呢？所以这时候你要记得，你的一天是有24个小时，两天呢就是两个24，所以两个24是等于多少？就是24加24，我们就会得到48个小时。来看一看是不是48个小时呢？嗯，两天就是等于48个小时。那么现在老师问你三天呢？三天又等于多少个小时呢？三天就是等于，对了，就是三个24，24加24再加24，我们就会得到72个小时。如果是四天，就是等于四个24，我们就要拿24来乘以4，这样子。OK， 所以到这个影片呢，就到这边为止。所以现在来，我们来看回去我们的练习。来，请大家看一看你们的练习。单元五，时间与时刻，练习一，这一面我们已经完成了，对不对？往后翻。练习二，认识时刻。练习三，记录时刻，我们也完成了，对不对？那么现在呢，来，我们再接下去，往后再翻多一面。到练习是一小时和一天，来，我们来看一看这一面的练习。个练习四，它要你圈出正确的答案，所以第一题。一个小时我们等于有多少分钟呢？24分钟、
30分钟还是60分钟？来，有谁能够回答老师？对了，一个小时我们是有60分钟，所以我们来一起圈下来，答案是 C。第一题的答案是 C， 一个小时是有60分钟。那么第二题，他问你，如果我给你300分钟，我可以变成多少个小时？那么这时候来，我们可以这样子做，你们要记得一个小时是有60分钟，对不对？所以假设我拿60分钟，我乘以2，大家来看一看你们的荧幕，200262，我拿来乘以2，两个60，我只得到120分钟。题目要求的是300分钟，那么它的选择是有5、6、7。我如果我拿60，我来乘以5，我看能不能得到300分钟呢？050、56等于多少？背五个乘法表，155、255、255、255、55、25、65、30。对了，我把30放在前面，我是不是得到和题目相同的300分钟呢？对不对？所以300分钟就是等于5小时，因为你拿60乘以5，就是5次的60，1次60是1小时，5次的60就是5小时的意思。所以第二题的答案是 A。好，接下来我们来看第三题，哪项换算是正确的？来 ，A， 他说一天是等于60小时，我对不对？一天我们是有多少小时？对了，所以我们要删除这个60，来，大家跟着老师删除这个60。在后面写上24，一天是24，一天我们是有24个小时。那么现在两天呢？他说两天等于12小时，对不对？你要注意，一天是24，两天就是等于2个24，所以你可以自己在旁边做指示。那24加24，对了，是48个小时，所以他所说的12小时是错的，所以我们要删掉这个12，在后面写上48个小时。那么三天是不是等于72呢？ OK， 越来越多天了，对不对？我们不可能加那么多次24，所以我们可以拿24乘以3，来，你们在旁边自己做指示，24乘以3，算一算你们的答案会是多少呢？3×4等于多少？34。我们背三的乘法表：133、236、339、43。我们得到12，对不对？满十进位12。然后再拿3×2，3×2得到多少呢？32，6。
六再加进位的一得到七，所以三天等于七十二小时，这个换算是正确的。所以第三题正确的答案是 C 才对。第三题正确的答案是 C。OK， 那么好了，现在我们来看第四题。来，我们大家一起来注意看，第四题就是关于一天，所以你注意看，现在呢，来，大家注意看 A 的题目，现在呢，你的时钟，看一看你的钟面，是星期日上午六点，过了半天，半天大家写在上面是十二小时，过了十二个小时呢，本来上午的六点就会变成下午的六点。我们来看一看，我从上午的六点我开始走到下午的六点，是不是过了十二个小时呢？我们一起来算，从六点到七点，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、八、九、十、十一、十二。所以我们过了十二个小时，你要注意的是，你的时段本来是上午，就变成下午，所以它的时间的这个换算呢，这个时间呢，他所说的这个时间呢，过了半天，星期日上午过了半天，过了十二个小时，你依然是在星期日，只不过你的上午变成下午，这一个是正确的，这一个是正确的。一阵你有没有在听课呢？为什么老师一直看你动来动去的？要注意听课哦，第四题非常难。那么你注意看 B， 它告诉你时间是过了一天，大家在上面写上去，一天就是等于24小时。24小时我们比较容易看，怎么看呢？来，你们注意看，先看一看你们的时针，星期日下午三点，星期一下午三点，你的时段，来，大家注意听，你的时段同样是下午，下午，可是你的天不一样了，注意看你的天，你是从星期日变去星期一，所以从星期日变去星期一是过了一天，所以这个说法也是正确的。我们的时段必须要是相同，下午下午。那么你看 C 的，它同样是告诉你过了一天，一天就是有24小时哦。可是你注意看它的时段，它从午夜半夜到正午，正午呢你们写可以写在旁边，就是中午的意思。照理说，如果你是过了一天，你从午夜你的另外一个时间的这一个时段呢，也是要变成午夜，可是它变成的是中午，所以它这一个说法呢是不正确的，所以 C 是错误的， C 是错误的。
OK， 来完成这四题了之后呢，来我们来看旁边的解决问题。好，来，我们来看旁边的练习解决问题。来，我们来看练习五。来，大家注意看这一个练习五。大卫在下午1:50看电视，在以下中面画出他看时间，他看电视的时刻。来，请准备一把尺，圈出你们的时间是下午。来，圈出你们的时间是下午1:50。所以你要注意你的时针，它已经给你了。所以我们要画线的呢，就是我们的分针。50，所以如果说50，我们的分针是要指着哪一个号码呢？对了，10。所以你们的尺呢，要准准对着10。然后呢，现在我们画的是分针，对不对？所以我们可以画长一些，差不多要动到这个10。分针是属于长的，所以如果你怕自己画得不对，你可以直接拉到10靠近它，注意看老师怎么画。OK， 画好了吗？好了，那么现在我们来看第二题。下图显示一倩抵达图书馆的时刻。首先我们来看他抵达图书馆的时刻是几点呢？为什么你还没有画呢？来，快点。注意你的分针，分针是50，所以50你的分针是要准准指这十，数字十。那么记得分针是长的，时针是短的。OK， 大家都好了，来看第二题。下图显示一倩抵达图书馆的时刻，所以根据这个钟面，来，请告诉老师，他抵达图书馆的时间是几点呢？根据这个钟面，我们的时针是指着11，对不对？所以来，大家跟着写上午。11:10，分针指着1:55，就是11:05。来，大家跟着写出来，写在钟面的旁边。
他在上午11:05就抵达了图书馆。那么他的问题，他是要问你，怡倩与朋友相约在上午11:15，圈起来这个时间，他跟他朋友约在上午11:15与图书馆见面，请问他是早到还是迟到呢？相约见面的时间是11:15，他在上午11:05就到了，所以他比他们约的时间是早到还是迟到？你注意看哦，他们相约的时间是11:15，三，你的时针要指着三，可是现在指着1:05，他就到了哦，所以他是早到，对了，所以自己圈起来，早到。他其实是比约好的时间还要早，所以是早到。圈好了吗？OK， 好了，现在我们来看旁边的。我们来注意看这个练习六，同样是解决问题。来，我们来看第一题。下图显示佩玲在上午抵达马六甲红屋的时刻，所以来写出来，它是在几点抵达呢？写在中面的旁边，大家跟着写，上午几点呢？有谁能够告诉老师？先看一看你的时针，短的时针，它是在11和12的中间，所以是几点？是11点还是12点呢？对了，11双冒号。再来看你的分针，准准指着4，所以4的话是多少？4×5，45我们得到20，所以它是在上午11:20抵达。来，在中面的旁边写上抵达的时刻。大家写好了吗？ OK， 如果写好了，我们来看它的题目。佩玲过了15分钟才开始参观红屋，那么他问你，他是在什么时刻开始参观红屋的呢？所以你要圈起来，过了15分钟，圈起来，过了15分钟。当老师说圈的时候，你们要跟着圈哦，这个是关键词。过了15分钟，所以我们可以借用这个钟面，大家注意看这个钟面的这个时针，这个分针它指着4，对不对？所以从这个4开始，我们要算，从这个4开始我们要算15分钟，所以从4跳到5，每跳一格是多少分钟呢？来，请告诉老师，每跳一格，
每跳一格是多少分钟？从四跳到五，每跳一格是多少分钟呢？Hello， 我不是在和空气讲话，请开麦回答老师，每跳一格是过了多少分钟？五分钟。那么现在它是要过了多少分钟？你看一看刚才你圈的，是过了多少分钟？15分钟，有没有看到？它是过了15分钟。嗯，它过了一刻，所以现在我们要从这个分针四挑15分钟。5 10 15，所以它是会在上午，同样是11 10，可是20分就变成了35分才开始参观红屋，所以它是会在上午11 10 35分。是在上午11 10 35分。OK， 那么写好了，来，我们来看下面的。下图显示秀丽在下午烘焙蛋糕所用的时间，它有开始烘焙和烘焙完毕。所以他叫你记录秀丽所用的时间，所以你看开始烘焙蛋糕是几点？还没有开始记录之前，来，大家圈起来，这个时刻呢是下午，注意下午，注意哦，是下午。所以我们先来看开始烘焙是几点呢？注意看你的时针和分针。先看我们的时针，它是出现在一和二的中间，所以是一点还是两点？一时还是二时？来，请告诉老师，是在下午一时呢，还是下午二时？伟翔，下午一时，对了。一时多少分呢？就看你的这一个分针，分针指着四。请问分针指着四是等于多少分钟呢？伟翔，分针指20分，对了。所以我们在记录这个时刻，开始烘焙蛋糕的这个时刻呢，我们要写下午一时，下午一时双冒号20分。来，大家跟着写下去。那么至于蛋糕烘焙完毕是几点呢？ Jason， 同样也是在下午，不过它是下午几点呢？你要注意你的时针，时针
准准指着二，对不对？那么分针呢，准准指着十二。所以杰森他是在下午几点烘焙完毕？对了，下午二时或者是下午两点。所以当我们在写的时候呢，我们写二了双冒号，你的分针准准指着十二。当我们分针准准十二的时候呢，我们在写的时候，我们的后面就是要写上零零。来，大家填写上去。OK， 写好了之后呢，来，我们来看旁边的。上个星期老师邀你们自己完成 B 部分，大家有没有自己完成这个 B 部分呢？ A 部分呢，我们已经讨论完成了，那么剩下 B 部分，老师要求你们是自己做，对不对？是你们的功课。没有完成了，要打屁股了。B 部分有没有完成呢？还有谁没有完成 B 部分？那么如果大家完成了，来，我们一起来看 B 部分。以数字和文字写出时刻。所以首先数字呢就是 numbers 而已，不可以有十，就是这一个字不可以出现文字、华语字、时和分 ，OK？ 所以数字呢只是 numbers。所以首先我们先来看第一题，先看你的时针，时针在哪里呢？时针准准指着十一，所以就是十一点、十一时双冒号。分针指着一，所以分针指着一是几分？每跳一格是五分钟，对不对？所以一五五就是十一时零。五分，这个就是数字。所以当我们写成文字的时候，我们的时针的十一照写，我们必须将那个双冒号变成时间的时，十一时五照写，只是我们在后面需要加上分。十一时五分，来看一看你们自己的答案是否正确呢？有错误记得要改正。OK， 那么现在我们来看第二题。先看我们的时针，
时针是在三和四的之间，所以就是下午的3:30。双冒号。分针指针6×5，我们会得到多少？30，对了，所以分针指着六是代表30，所以是下午30分。所以当我们在写成文字的时候，我们的三照写，双冒号变成时间的时，我的30照写，只是后面我要写成多写分。那么你们还记得三十分的另外一个写法是多少吗？哎，三十分不是一刻，三十分是半才对，不是半刻，是半，30半。所以你们在下面呢，还有空位来写出第二个答案。我的三照写，我的十照写，我将30分变成半。好，第三题，我们来看第三题。首先，先看一看我们的时针。时针，它是很靠近八，但是它还没有碰到八，所以它依然是属于7:00。七双冒号，分针指着9:05，我们得到45，所以文字是7:40。45分。那么你们还记得45分是代表多少吗？45分。另外一个说法，我们除了说45分，另外一个说法也是可以代表45分的是什么呢？有谁知道？代表45分的。代表45分的，注意看，45分的是几克？几克？45分，3克。对了，所以你们要写出另外一个答案，在45分的下面写73克，给自己多记得45分。
也是代表三克。OK， 那么大家写好了，来，大家请翻开后面一面。来，有没有看到这一面的练习呢？现在老师给你们五分钟的时间，来尝试自己记录这个 C 部分的时刻，然后 try 看D 部分的这六题，老师给你们五分钟的时间，加油。
OK， 好，来，我们来看一看。C 部分记录时间。怎么彦斌跟思琪现在才 join 呢？我们要放学了，你们才来 join。来，我们来看，写出中秋晚会各项节目开始的时刻。首先，嘉宾为零，就是第一张图，注意看你的时间，它的时针。它的时针是在七和六的中间，所以就是六点六十的意思。所以请问差不多靠近晚上了，这个六十这个时段我们要称为什么呢？早上、上午、中午、下午还是什么呢？靠近太阳要下山了，这个时段呢，来，大家写下去，你们要在前面写出傍晚。时针在六和七的中间，就是代表六。傍晚六时，六双冒号，分针准准指着六，就是等于三十分。记得前面一定要写出时段，上午、中午、下午、傍晚、晚上、午夜这一些。所以没有写出时段呢，你们一定要更改。那么至于猜灯谜，就是第二张图片，它的时针准准指着七，分针指着十二，就是准准的七时。那么七时这个时段，太阳也是逐渐下山，对不对？六点半、七点到七点半，这个时段呢，依然是属于傍晚。所以在猜灯谜，第二张图片，你也是要写出傍晚七双冒号零零。那么校长致辞的时间呢？来看一看校长致辞的时间是在几点？第三张图片，校长站在台前面致辞的。你的时针同样是在七和八的之间，所以照样是七点七十。你的分针指着九，请问九等于多少分钟呢？来，请告诉老师。对了，是四十五分。那么这个时段是晚上还是傍晚？对了，是傍晚。所以你们必须要在前面写出它的时段。傍晚七时四十五分。然后就到第四张图，娱乐节目，唱歌、跳舞、表演这一些魔术表演。所以注意看它的时间是在几点，时针准准指着八，分针准准指着十二，就是
就是八点。那么八点的时段呢，依然是傍晚吗？哎，为什么是早上呢？你傍晚的时候，你的接下来的时段是几点？不是傍晚，就是那个黄昏的时刻。黄昏了过后就是啊，就是到天黑，就是到晚上了，所以你们要写晚上八点。没有，你要看题目啊。中秋晚会，晚会肯定是在晚上进行的。中秋晚会，因为中秋节我们要提灯笼，什么时刻提灯笼是最好看？就是晚上的那一个时刻。早上的，晚上的哈，中秋晚会都会在晚上庆祝，因为提灯笼，我们要点蜡烛提灯笼，看到那个灯笼所散发出的光芒，对不对？是在晚上才看得清楚。早上呢，白天呢，是看了没有那么美的。那么接下来公布猜灯谜成绩，就是这个人他站在台上，恭喜谁猜对了这一道题目。所以注意看他的时间，他是在他的时针是在9点和10点的之间，他还没有碰到10，所以他依然是属于9点。那么我们的分针指着8，8，5等于多少呢？8，5，我们得到40，8，5，40，所以是90，40分。那么这个时刻也是晚上9:40分。那么接下来到这个幸运抽奖，注意看这个幸运抽奖是在几点进行呢？注意看你的时针准准指着10，分针准准指着12，就是准准10:10，对了，10点。那么呢，中秋晚会是在晚上进行的，所以你的这个10:10呢，是晚上的10:10，不是上午的，要记得，是晚上的。最后一题，散会就是代表哦结束了，大家可以回家了，所以注意看看你的散会的时间。你的时针是在10和11的中间，所以还没有碰到11，就是代表10点。10:10多少分？看一看你的分针，分针指着多少？分针指着6，所以6:5等于多少分？对了，30分。所以你的时段依然是晚上10:30分。来检查你们的答案。
思琪，为什么你这样子才 join 呢？是啊，你要记得哦，每一堂课是九点哦，是九点的课，我是不想看到学生迟到的 ，OK？ 思琪，所以明天开始不要迟到了。严冰呢？什么东西？你也是哦，我不喜欢迟到的。我的课是九点开始，九点，大家一定要准时上课。听到了没有呢？思琪和严冰。那么你们前面可以。那么思琪和严冰，你们前面 Mr， 等下你们要自己看这 video， 先完成了你们的练习，然后呢才看这 video 检查你们的答案。OK， 那么现在我们来看最后一个部分 D， 填一填，这个是刚才我们有学到了，请问半个小时等于多少分钟？考考你们，看你们有没有记得。有谁知道半个小时？对了，三十，半个小时是有三十分钟。那么一个小时呢？六十，一个小时六十分钟，所以一百二十就是等于有两个。它就是有两个六十，就是等于有两个小时。对了，半天等于多少小时？十二，所以二十四小时是等于几天？一天，两天就是等于有两个二十四。对了，48个小时。那么现在呢，老师需要你们翻去最后一面，请大家翻开最后一面，是不是空白的位置呢？来，将这个抄下来。第十是没有的，总共有九题而已。这个抄了之后，你们要自己多注意，要多背起来。一个小时，我们有六十分钟，半个小时是等于三十分钟，两个小时就是一百二十分钟。那么来到比较大的。半天有十二个小时，一天有二十四个小时。除了一个小时一天，我们之前还学到一刻就是等于十五分钟，半就是等于三十分钟，三刻就是等于最后一面。要啊。抄了这个，抄完了这个之后，你自己完成。不需要我画，是我要分类给你看，有分钟，有小时，我们的时间单位有分钟，有小时，有天。不需要。那么除了一小时一天，好，写完了自己默读。我们还会学到一刻半，还有三刻，所以你们要记得，一刻就是代表十五分，半就是代表三十分，
三刻就是等于45分。抄完了之后呢，你们要自己有空的时候呢，利用空闲的时间呢，来默读看过这个时间的单位。确定自己抄完了，就可以放学啦。今天我们的课堂就到此为止。嗯，拜拜。